对他穿鼻管有什么看法？他有跟我讨论过啊，自己只要不要后悔，我觉得都 OK。你有陪他去吗？对不对？他有通知我说下午要去哦。通知你 OK？ 我说你确定哦。然后只是我在帮他选他的鼻环，我说你可以不要跟牛一样吗？我就故意在他旁边会讲萌哦。刚刚请吃饭，对，等一下存进去给你，恭喜他。女儿知道可以分享。我刚刚才说可以不要这些，他刚生完子，女儿知道了。哦，对，可以让他好好休息。我有见到他，然后他其实还蛮就是很可爱这样，所以是一个很幸福的妈妈养他，但很像一个小朋友，太棒了！终于他也加入了。我们的行列、哎、怎么会？我那么爱小孩，我都生三个了，我怎么会劝诫叫他不要生？真有小孩很可爱，越多越好吗？嗯，我很喜欢小孩。那你应该也没有了吧？有可能在有，我都几岁了，妹妹。对，我很幸福，我对象很幸福。嗯。他有跟我讨论过啊，自己只要不要后悔，我觉得 OK。嗯，你有陪他去吗？对不对？他有通知我说下午要去哦。通知你 OK？ 我说你确定哦。然后只是我在帮他选他的鼻环，我说你可以不要跟牛一样吗？我就故意在他旁边会讲萌哦。